上次去厦门答应给苹果妹做一套动服的，然后一直挺忙的，没有给她寄过去，然后这次就带过来了。我在下面，我在外面，啥呀？这么热闹。Hello。小潘戴的那个，我觉得好像猪八戒的。不是戴那个，戴那个。光看了猪八戒。对对。把你汉服换上，哎，有吗？哎，对哦，我有吗？还有那个车上，哎呀，上次我去厦门被他们玩坏了，你看了那个视频吗？我突然想起一首歌，好车新装，不如你尝，尝你尝香。你眼神能大起来，你一天只能一天八百多遍的。好看啊，其实这个很好看，真的好看哦。师姐那个呢？哇，好甜蜜啊！有没有？有。
人家身材好，随便穿个什么码子都可以。你们两个必须要定做。我要走快一点。放心，明天我买猪脚回来。猪脚干嘛？把它养胖。把它们再养胖。现在猪脚已经没有什么诱惑了，是不是？你看他们两个羡慕的眼神。哇。猪脚好吃吗？猪脚好不好？好吃。回通道，要跟我走啊！好，量身定做那种。厦门不回来吗？回来了，真的好漂亮，真的漂亮，超开心的，谢谢秋子姐拿了，不用客气，定做的衣服，关键是穿的舒服就行是吧？真的好喜欢这个衣服，特别舒服。赶紧收起来，你看他，要不然他们两个。对，你看他们仇视的眼睛呢，是我的错好吗？是我的错，我下次带你们回去定做。好，说好的啊。还有青青，一起做。必须的，我没去，他们也去不了。我们做姐妹装。我是你不有武大郎的衣服吗？我要动动。可以，完全可以做童装。给他做一套裙子。我也觉得做一套裙子。好的，下次我们一起回通道做啊。好。